朋友们，一到秋冬，嗓子干、爱咳嗽，是不是就想煮碗冰糖雪梨？先别急，今天分享4种更厉害的黄金搭配喝法。第一，搭配川贝，梨润肺，川贝化痰，这是对付燥咳热咳的王炸组合，最经典。第二，搭配花椒，梨性寒，花椒性热，一寒一热相中和，适合怕冷、流清鼻涕的风寒咳嗽。第三，搭配陈皮，梨润肺，陈皮理气健脾，适合咳嗽有痰、消化不好的朋友。第四，搭配无花果，无花果也是润肺利咽的高手，两者搭配润肺效果加倍，味道也更清甜。